苗还在忙着打，现在又有新一代的病毒开始崛起，传播速度更快更厉害，紧接着可能得再打第四剂。看看吧，应该我是因为我年纪也比较大，然后可能就是身体状况比较没那么没那个，就是对比较弱一点，所以我就不敢那么接近。是还好啦，就是主要是增强防护力嘛，对啊，没什么问题。罗毅军公布国内最新的基因定序，目前以 BA.2 为主，96%，尚未检出 BA.4 或 BA.5。但 Omicron 从第一代到第五代传播力不断增加，在美国、英国 BA.4、BA.5 已经成为主要的病毒株。传播力更快速啊！在英国的话，最近就发现它那个，尤其是BA.5.0是10倍的增长。对，目前是在欧洲和英国那边看得到，是以 BA.5.0 是会变成为怎么样子，那以后的科学证据才会知道。那目前只是告诉你说，奥密克戎的病毒正在突变当中，也因此现在有次世代疫苗研发，一开始是针对贝塔株设计，后来贝塔株被其他的变异株取代，目前流行的 Omicron 也出现多种变异株，现在研发成功的次世代疫苗对 Omicron 家族估计还是有效，未来可能每年只需要打一剂即可。莫德纳他发表出来的2价疫苗就显然就是他采用了2种，那会让我们的疫苗和保护力下降最明显的2个序列把它放在一起。次世代疫苗对 Omicron BA.1 保护力渴望增加8倍，未来流行的如果是 BA.4 或 BA.5 保护力提升3到4倍，医师呼吁人人都要接种。三立新闻黄欣成，台北采访报道。